後來，鄉親啊，繼續來看食用油爆發着食安的問題。衛福部長接到中聯油脂這間公司的通報，講因家己驗出着1300噸的大豆沙拉油有1級的致癌物，含量是超過標準的4倍，而且產品已經出貨予泰山、福壽甲福茂這3間公司，攏總有17個品項、20個批號，即擺攏總落價回收，嘛要求工廠全面停工。食安人員來到中聯油脂公司檢查，因為有一批大豆沙拉油自主檢驗出致癌物苯偏皮超標，而且已經出貨予泰山、福壽、福茂3間廠商。這批有問題油製造時間是119年4月14，到期的時間是119年9月30，這筆1300噸。業者6月29自主檢驗發現苯偏皮含量8.1%，超出標準法規4倍。6月30就趕緊通知福壽、福茂和泰山3間下游廠商回收轉來。初步檢查，攏總17個品項、20批出的產品受到影響。現在比較難掌握，現在有多少量已經到肚子裡去了。我們會馬上把這些相關的流向公布給大眾，讓大眾知道。當時候驗呢是合格，成品發現有異常的時候，再回頭去追蹤殘餘的第一批的原料的時候，才又驗出不符合這個規則。實際來到連鎖賣場一個看，相關批出油攏已經下架，不過有問題油早就已經流入市面。台中市衛生局會閣追查流向，食安全嘛要求中聯油脂全面停工，將邀請專家協助，以最快的時間找出問題，進行改善哦。對這件代誌，福壽和福茂攏發聲明駁回，剛批出相關產品攏下架回收。泰山企業嘛講，為今仔日開始到9月30，若是伫今年4月7日買到受影響產品的人客，攏會當甲收據或者是發票寄轉來總公司退貨。因為大豆沙拉油業者攏用佇咧正價點心等等，知名連鎖品牌頂呱呱嘛發聲明駁回，第一時間針對油品編號和批次查核，攏無用到有問題的產品。那這批問題的油到底是叨位出訂單去？相關單位會閣進一步調查了解。